产了蛋不想孵了怎么办？那就扔了它。生了娃不想要了怎么办？那就一屁股坐死它。小孩不听话怎么办？那就一脚踹死它。如果这都没能杀死火烈鸟幼崽，那么能杀死它们的只有别人了。以上纯属瞎扯，请勿模仿。其实火烈鸟是非常疼爱自己的子女的。这只火烈鸟正在用孩子父亲的血液喂给小火烈鸟喝，直接啄破头皮，血流不止，这疼痛可想而知。火烈鸟爸爸硬是没吭一声，可见父爱如山，母爱如山崩地裂。众所周知，猎豹是陆地上跑得最快的哺乳动物，没有它追不上的猎物。好吧，我们还是来看哥伦布蟹。来给生活比个耶！听说网上到处都是美女，蟹老板趴在网上祈祷能天降女神，已经在海洋中漂流数月，没等来女神，却等来了一只海龟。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伤心欲绝的蟹老板决定搭乘龟牌80周游海洋。幸运的是，龟壳上竟然还有其他乘客，一只漂亮的妹子。这下好了，一男一女，一见钟情，独处一龟，干柴烈火。相遇本就不易，就不要浪费彼此的时间了，直接开始吧。两蟹光天化日，搂搂抱抱，如胶似漆。海龟身上真是个完美的家，这里有吃不完的海藻，还有说走就走的旅行。作为回报，小两口会为海龟提供甲板清洁服务，就这样过完余生，其实也挺好。世界这么大，爱是遇见你，多少次疯狂，多少天真。